今天的话，有好几位小伙伴转发了一个视频号啊，还有一个公众号给我。陕西省有一个叫爱上阳光心理咨询的一个机构，说他们成立了一个研究院，叫性倾向流转治疗研究院，听上去好高大上，专门治疗各种各样的同性恋、跨性别和性少数。我们爱上阳光呢，也在2024年的7月份，也就是今年7月份，终于通过了国家的审批，成立了青少年性取向扭转的研究院，专业在去做这样的一件事情。我今天就是以一个家长的身份拨打这个心理研究院的电话，我想听一听他们到底是用什么样的方法来所谓的治疗我们性少数人群的，大家可以一起来听一下他们到底是怎么说的。喂，你好，我是咱们这个爱上阳光的心理咨询老师，我姓刘。那你在网上也搜过，网上搜出来的结果应该好的可不多吧？应该是男孩，他最近有没有交男朋友啊？没带回来。开玩笑，那怎么能够说带回来？要是不接受，他肯定不会带回来的。你们现在想要做的是要扭转你儿子这种性取向的观念，对不对？如果有办法的话，我们肯定是有的。您是做什么工作的？我就是自己做一点小生意。你爱人呢？他是当老师的。哦，当老师的。如果说是这样的话，那我就明白了。我这么跟您说，我们接手的案例当中孩子确实是很优秀，对吧？研究生毕业，是吧？10个家庭里面至少得有4、5个，就是家里要么有高官，要么就是老师，就这种家庭最容易让孩子出现问题。还有一点，我问一下，你觉得你儿子这个性取向这个事情是因为什么给他造成这样的呢？我也没想清楚啊，这么清楚？对，我们都也还是比较爱小孩啊。好，我来给你普及一下，好吗？好的。第一，在网上搜最多的其实是同性恋是怎么造成的。第一个，先天，这2个字你应该会很有印象。什么叫先天？也就是说我们家族基因遗传才能叫先天的，对不对？这就牵扯到基因问题。那好，这一条其实是很多关于同性恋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知识点。那么家长这个时候想要判定我们的孩子是不是先天家族遗传的，你只需要在你的近3代，你兄弟姐妹、你爱人、你父母以及你爷爷奶奶那一辈儿，往上数，只要说这3代里边没有出现过同性恋，那么这个先天遗传就不存在。你可以想一想，对，不光是没有听说，如果说真的有，那么就不会有你们这一代了。同性恋的人很简单，你看就像你儿子一样，他是个同性恋，那他就不会找个异性，对吗？他不会找异性，就哪来的下一代啊？我不知道这个老一代的会不会他们可能也藏起来什么之类的，结婚也是有可能，是吧？张先生，这件事情其实可以很好的评断，就像你父辈那一辈，再加上你爷爷奶奶那一辈，你告诉我，他们那个年代有那些闲工夫去往这方面去考虑吗？就是我当饭都吃不饱了，我还想着同性恋，开什么玩笑？哪有心思去想这个？但你觉得这个孩子这个情况到底是怎么造成的呢？我明确跟你讲，我为什么刚刚提到说你爱人是老师，我说为什么？你应该就能知道。我也跟你强调过，我们接手的这些案例当中，很多家长都是因为家里有当老师的，甚至是说企事业编制的那些高管就是这些家庭往往最容易让孩子出现问题。那么好，我刚才说给你普及，第一个先天遗传，这个咱们可以完全去排除了。你们都没有，你儿子就肯定不是，更不要提什么基因突变。那美国大片看多了吧，绿巨人基因突变，那还都是通过注射那个超级战士的血清，变成美国队长，变成了绿巨人，那都是外界因素给他造成的，那叫基因突变。那咱们中国人哪有那么多基因突变所以这个观念就不存在，它也就不是先天的。那么不是先天，就剩下2个概念：一、家庭环境因素；2、社会环境因素。
那么从我们这么多年接手的案例当中，可以明确的判断出80%的孩子性取向发生转变都是因为家庭环境因素造成的。那我这个强调一点，性取向发生的转变，我们称之为叫心理创伤应激障碍。我们总结就4个字：心理障碍。他肯定是说，在他这个家庭原生态家庭里面受到了心理创伤，只不过这个创伤的点不一定就是因为多大的一件事情，可能是因为一件小事情，都可能对孩子造成心理创伤。只不过这个点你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因为这个事情是他深藏内心的一个秘密。只有是说跟他建立友好的沟通，然后能够聊得出来的东西，这些事。但是他有的人，你看像我们正常的人情况下，不会往其他的方面去转变。但是有的孩子他经不起这样的一个打击。为什么有的孩子出现焦虑、抑郁、厌学，跟家长青春叛逆期那种反抗的一种情绪，离家出走的这些孩子，就是因为心理这个幼小的心灵受到了打击，只是表现的症状不一样罢了。我看您写的那个26岁的研究生，整个持续了10个月，是吧？是的。现在他能够达到一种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呢？我不知道你那个后续你有没有看啊？看过他的后续了吗？我没有看到哎。你知道他的后续是什么样吗？不知道。他现在因为也参加工作了嘛，经过这10个月疗愈，前段时间不七夕节嘛，现在已经主动开始喜欢他之前的一个同学了，完全不再想男生了，就想找女人，然后跟我们的那个专家老师去反映了，说我怎么能够跟他表白？因为他以前跟男人在一起时间太久了，都已经忘记了如何跟女孩子去表白了。跟我们老师问，老师七夕了，我应该怎么去跟他表白呀？我怎么去做呀？然后我们老师问他，你是打算追求他吗？他说是的呀。那你是想用礼物还是以这个金钱的方式？他说哎呀，礼物，他现在有点懵，不知道该怎么选。他说还是发钱吧。那就很简单，520嘛。但是他自己最后给人发了多少钱呢？发了521块钱。我们老师告诉他发了520，他给人发了521，知道什么意思吗？不知道啊。520就是我们统称的520，跟521是还有一个差距在，就是520可能就是真正意义上就是说520这个节日，而521就是我爱你的意思。我这么跟你讲啊，他是个男人，他找了个男人跟他俩恋爱，就是这样。两个人，但是这里面他会有一个角色啊，两个人一定是有一个扮一公一母，就是有的是扮演这个零的角色，就是女性的这个角色。你要搞清楚你儿子在里边扮演的是1还是0，也就是男人还是女人。那没有问过。这个你不用问，这个是你问不出来的，你只能是说从他的日常行为当中去能发掘出来的。如果是个1还能好一点，如果是0。那就很麻烦，就说白了就是得玩的那一方，因为我们案例见多了嘛，扮演0的那一方真的是没有什么好的结果。第一，吃药什么雄性激素的药，阻断雄性激素，吃刺激雌性激素，就是想让自己变成女性。退一万步来讲，怎么能够接受得了这种事情？你家里就这一个孩子吧？就一个孩子呀。你说你能接受吗？为什么要去接受？而且他这个路不是正确的路。我们不做线下。你们不做线下。你就是来，你每次都来，我们都不接待你。为什么我们不做线下？就比如说我们要做这件事情的前提，你确定要不要做，或者是你来我们机构来考察一下，你来我们欢迎，当然可以。但是说确定好了要做这件事情，你需要让我们去做线下，对不起，我们不做，除非我们做这种私人定制，一个方案30万。起步就是30万，这只是起步。就是我们老师什么不干，天天吃住在你家里头，单独的面对你孩子。什么时候孩子好了，我们什么时候老师撤。这叫私人定制。但是如果说不做私人定制咱也没有那么多钱，那咱们就做线上。因为什么我跟你说一遍，线下你每次让孩子来到跟我们专家老师去面对面去聊这些事情，我告诉你聊不出结果。他不会袒露心声跟你说这些话的。但是我们做线上，通过微信电话的沟通，1次2次就可以，因为我们老师他都是有他自己的方式方法来打开孩子的内心，知道吗？基本前3次左右，
完全就可以把孩子的内心世界给你找到，打开他，他就会毫无保留的把他所有的心事全部都说给我们老师听。如果是线上的这种情况的话，通常下来费用大概在什么样一个情况呢？要是做线上的话就便宜了像你孩子这种说10个月左右的时间，大概也就45800块钱，就是你一次交费，这10个月你想什么时候沟通什么时候沟通，只要我们老师双方彼此都有时间，咱就可以约。相比之下，跟一个孩子的后半生来比，这都算毛毛雨吧。是咱们这个一般用什么样的这个我们叫手法呀？你们这个心理行业一般怎么用的？叫什么流派吗？不，我们不玩套路，没有什么套路，也不做什么暗线，明确的跟你讲。首先第一点，我们先来教你跟你爱人，你们也不用再去推卸责任了。我们老师呢，专家老师听好啊，这是我就给你具体的方案。第一步，我们称之为叫家庭指导关系，会有一个专家老师专门对你跟你爱人，从你们的身上去详细细的了解到孩子的整个人生，就是从出生到现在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个事情因为必须得从你们身上才能了解得到的这样的话也大部分就可以掌握到孩子的信息了。好，我们前期是先不对接孩子，教你跟你爱人如何去跟孩子重新去沟通，这叫家庭指导关系，这是第一步。第二步，我们才会去对接到你孩子，这个时候会有一个老师来对接你儿子跟他讲4步，第一步叫行为认知，第二步叫创伤修复，第三步叫精神支持，第4步叫脱敏。我只能给你讲大概因为具体做那就得按照计划来去做，我要再跟你讲多了你可能也吸收不了这5套方案5个步骤是我们这么多年所总结出来的一个最有效以及最实际的一套科学的方案。我们研究院也给我们提供的方案跟这个我们这总结出来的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你们研究院主要是研究这一块是吗？这主要就是研究这个的，因为你不在我们这个行业你不知道。我们现在接触这个行业这么多年，尤其这2年你会发现青少年包括成年人这些性取向转变越来越多了，特别的多，尤其是像孩子14、15岁就开始性取向了，就有问题了。国家其实也会发现这些问题的，所以成立研究院干嘛？成立研究院的初衷就是因为一定要把这个东西给你研究透，怎么能真正去帮助这些孩子正确的做这些心理疏导。我查了一些资料，就是现在因为国外确实还是有一些30多个国家可以结婚嘛，对吧？好像是这样一个情况嘛，所以当时你是讲同性结婚是吧？对。不，没有30多个。我跟你讲，现在法律上承认的，我们中国台湾去年9月份成立的新法案，允许同性恋结婚。然后英国其实他没有明确表现出来，但是也会有一部分的人是可以的。英国也是分地区，美国也是分地区。加州这个前2天刚刚出台的这个法律允许同性恋。加拿大这个国家只有温哥华允许同性恋结婚，就受到法律保护的。这就是我们所知道，大概就这几个国家可以允许，其他的其实还是不允许，只是人家不排斥这个东西罢了。因为孩子也是跟我们讲，他说2001年的时候说精神障碍分类标准就把同性恋从这个精神障碍当中拿掉了，说这不是病。不是从2011年，是从1999年。99年我们国家就把这个性取向这个从心理咨询科去病理化，就不归他们管了。其实不是说不规定怎么着，而是不归心理咨询科管了，仅此而已。但是没有说同意他们，而且很简单，你从法律上就能看得出来，就不允许你去登记结婚。而且现在社会也是不接受的。出去找工作，现在他身边的同事可能不知道，单位不知道。我明确告诉你，单位一旦知道了，基本上单位是不会接受同性恋的。你自己去随便去问，基本上每个正规的企业来讲他不会允许有同性恋出现的，他肯定不愿意。辩证法在这里给你劝退的，让你离职，这是不允许的。他们所说的都是呈现在什么？他们自己的完美主义当中。你发没发现今年这个法国奥运会开幕式上出现的这些东西，你听到了没有？全世界的人怎么评论吗？
我告诉你，全世界人都在批判，包括法国人民自己都在批判。他们讲的是什么？两个主题：一，女性人权；二 LGBT 是什么意思？是指4种人：一，无性别者；二，同性恋；三，变性人；四，还有就是那种双性恋。LGBT 这是这4类人，他们这次奥运会开幕式的主题就是这4种人，需要给他们人权。还有一个就是女性主义，他是阐述这2个观点。所以当时法国人都懵了，你他妈搞这些他自己人民都不敢接受的事儿，全世界人没有人接受的。现在同性恋的人群他们已经形成了一定的组织，他们的组织后背是有资本主义在推波助澜。你会发现你自己在你的手机上就可以看得到啊。咱就讲男同嘛，不是有女同。男同有个软件，交友软件 APP 叫小蓝，你自己去搜一下就知道。在那上面注册人数达到2亿人，而且这个小蓝这个 APP 它在美国是上市的，为什么不在中国上市？因为中国绝对会干死它的，它就叫资本主义。为什么它会提供这个东西？就像同性交友软件，你自己下载一个，然后你注册一个，你只要完善你的资料，立马就会有男人去约你，就这么快。你注册完立马就有人去约你，约吗？哥哥，晚上咱俩出去约一下，就这样。你说你儿子如果说手机上有这么个玩意儿，害不害怕？资本把别人变成同性恋，他能得什么好处？就比如说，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咱们讲香奈儿、GUCCI 啊、迪奥、圣罗兰、CK 这些奢侈品。我问你，这些奢侈品主要的消费人群是什么人群？一般女生买的多吧？对喽，对吧？女人的是占了主要的一些市场，很大一部分，可能占60%到70%，甚至比男人都疯狂。这就是当年资本主义推波助澜所造成的。就是在咱中国封建社会那个时候，女性哪有人权呀？不能讲人权吧，对吧？那为什么让他们的资本一包装，现在的中国女人多认这些东西啊？能给她带来什么？那女人现在都翻身都没马歌唱了，我操，他们都花高价钱，花3000、5000、几万块钱去买那些奢侈品，他挣的就是这份钱。但是同性恋这个东西，你会觉得他有什么钱可挣，是吧？我告诉你，这个东西里面有很多它可以有很多些营生在这里面。比如不管是男人也好，开房，他需不需要出去开房，对吧？生计用品啊，润滑油啊，男性的、女性的生殖器呀，这些东西他需不需要去购买？所以这些里面隐形的这些东西很多很多，雌性激素的药物、雄性激素的药物，这些东西你说在咱国内有卖这些玩意儿的吗？中国药厂能生产这些东西吗？这不都是靠美国的吗？那些药物还死贵的。同性恋就中国古代不是也有吗？哈，说这个也有嘛，对吧？没错，我跟你说个人，汉高祖刘邦，其实他就是个同，他不能叫同啊，其实他是正常的，但是他后到他在位的后期，他有个男宠，那个时候我们不叫同性恋，叫男宠，养了个男宠嘛，就是供他玩乐的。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古代也有的话，那就跟后期的这个资本的这种关系也不一定是。但是没办法，现在这些东西确实就是有资本再去资助他们去做这些事情，真的。还有一点，你比如说，现在很多同性恋人，他们都会建立工会，因为同性恋的人嘛，家长都不愿意去接受啊，都想让你去转变。他们成立工会干嘛？就是来对抗家庭，跟你们家长对着干，给你们找案例，能理解了吗？刚才我们中午的时候来聊一个客户，他就把他们这个组织的一个人员，2个人都是同志带回家，这个家长就想要花私人定制钱去他家里管他这个孩子，可是我们那个张教老师是不会去的。为什么？因为我们张教老师要对抗的是他一个组织，对我们老师来说是有生命危险的。你就是给我300万，我也不会去，没准当去了人家组织把我们老师杀了的。你说这种可怕不可怕？这已经上升到不是钱的问题了。刚才讲那个费用啊，就是你那个费用通常是怎么收的呢？是一次性收费，我们是要跟你签合同的。
这个签完合同以后，他会能够保证效果吗？比如说我的儿子交给你了，交完以后，是真的你们能够承诺说通过你们这个？对呀、要不然我们给你签的合同是干嘛的？就是签的合同，你10个月好了，皆大欢喜。你哪怕给我们机构送面锦旗，当面感谢我，你给我送点土特产，我们欣然接受。如果是没好，没关系，合同上面有明确注明无效退款，这些钱我如数退还给你。所以这个好了的是怎么去评估的？我们能保证你的儿子最后可以交往女性朋友，至于跟谁结婚，我们是保证不了的。这够了吧？就像你刚刚看的那个案例，他追求女生了，那我问你，这算不算是他一个正常了？10个月里面，你其实都可以看到你孩子的改变，这些东西你自己可以看得到。小孩原来讲过，说他看到女生呢没有生女的没有生理反应，所以咱们孩子一样，就是心理障碍。他心里头那个阴影你没有消除，你就是找个漂亮的女姑娘脱光站在面前，她是硬不起来的，她心里面就抵触这个东西。咱们这个10个月之后，小孩看到异性，他在交往的时候，是有反应的，你觉得他能够有生理反应这个指标哈？对喽。再一个，他已经这么大人了，他对男对女的那种喜欢，其实他现在只是说认知程度不够，以及他心里的那个结打不开，就是心病打不开而已。你真正给他打开了以后，对吧？为什么说你看，这还是刚才那个例子，我跟我媳妇儿，她老不配合我，最后我对她都失去了兴趣。可是你这个时候在外面突然找到一个非常妖艳的女人，跟你非常迎合，你告诉我，你有没有那种生理反应？咱俩都是男人，这个你应该最清楚的，对不对？性别不一样了，他们喜欢同性的话，你给他换成了异性，他说他是没生理反应了，一样的。其实就还是他不是因为跟男跟女，他主要还是因为心理的一些问题。说白了，你说他跟男人是不是也就那点事儿？生理上是不是就那点事儿？对吧？女跟女人也就是那点事儿吧。他只是说真正没有体会到这里面其中的一些乐趣也好啊，还是关系也好，他是没有体会。你真正的给他梳理明白了，要不然你看我给你提到4个点，叫行为认知。什么叫行为认知？这个里边就包含着一点，就是对异性的什么叫做喜欢，什么叫不讨厌，以及对同性之间的一个关系到底是怎么样，这个叫行为认知。第2个创伤修复我就不给你讲了啊。第3点叫精神支持。什么叫精神？他现在所有的精神都放在了男人身上，女人能够给到他什么样的一个精神支持？对于他来讲，因为他对女性的认知程度可能是不够。我从这个层面啊，其实我就能想象得到，你孩子为什么对女人不感兴趣？可能这就是因为你爱人，因为你爱人是老师，他把他所有的好的耐心全部都给了他的学生，到了自己家的孩子的时候，他可能就没有那么多耐心。我爱人还可以哦，他对小孩，我告诉你啊，你觉得还可以，但是对于孩子来说可不一样。你一说你爱人是老师，我当时就笑了，因为我们见过这样的案例太多，光我手里就有3个，现在都觉得自己没有问题啊，我对孩子的教育很好啊。殊不知，当我们跟孩子聊完以后，孩子明确讲出来了，就是因为他妈当时逼得太紧啊，或者对他的那种管理不正确啊，给孩子造成了这样的一个心理的阴影。刘老师，你是什么样的契机，就是做这个性取向研究啊？随着社会的发展，需要这个行业的出现，我们也是响应国家的政策号召。从最早我们成立的时候，其实做的是线下。我不瞒你说，我们刚开始也没有走对路，做的是线下。做了一段时间，就是因为孩子来线下就到我们这儿跟我们聊啊，就发现很不顺畅。所以为什么我说我们坚决不做线下，原因就在这儿，因为我们当时做过是失败的，后来我们才改了做线上。因为从我们的客户人数就可以看得出来，我们刚成立那几年，每天可能也就1、2个来咨询的，越往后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能理解吗？原来可能就1、2家，现在全中国已经有5家了。因为为什么只有5家？因为是会做这些转变性取向专家老师人数不多，因为这个东西你得持证上岗嘛。会这个性取向的全中国一共就只有1.4万人。就做性取向校正的这个咨询师是需要单独做一些培训和考试吗？是的，
它不是说我学了心理学就能做这件事情的。这个性取向只是心理学的其中一门儿。你想，这个东西会这样人的只有1.4万人，而且这1.4万人里有大概1半的人是不在这个行业里面。说白了，干这个东西你得需要养家糊口啊，你得找对机构，机构好了，你才能跟着人家有工资拿。有一家机构5月份刚刚成立的，所有的流程包括过程全部都在模仿我们家。他只能模仿，因为真正你得去做，你得帮着人家孩子去纠正啊，你纠正不了，人家肯定是要退费的呀。最后这家机构已经做不下去了，他是我们亲眼见证的。他们刚成立之初就是派了奸细到我们这学习，学完了以后开始照着我们的所有的流程去搬，包括我们的合同他都跟我们一个字儿不差。你想想，他都学到什么程度？后来我们也不管。因为知道你只能学到皮毛，真正后端的一些事情你们是做不来的。结果这2个月下去以后做不下去了，看着他消亡，因为他们没有这样的人才在这里边，也没有研究院。现在全中国5家做这性取向机构，只有我们是唯一的一个跟国家研究院成立合作的一个关系，而且我们是控股。这个研究院是主要是什么样的一个机构来？研究院你不知道吗？研究院很简单，国家成立的一个部门。你儿子读研究生，对吧？研究生在就读期间，你必须得到研究院去参与学习研发，就是国家提供人才的机构。提供什么样人才？你必须在你所学的这个领域上有着突出贡献的。我们的研究院就专门研究这些青少年的一些心理性取向，有导师有院长都在，都是一样的。而且这个研究院不是你私人机构能够成立得了，必须得是由国家来去成立，然后可以跟民营机构去谈合作，但是这个民营机构它也得去筛选，不是说你想合作就能合作的，就跟国家去就说白了就是搞联合的话，你想想你得有什么样的背景，能理解了吧？全中国只有我们1家有研究院在厦门，不过我们也正在谈第2家。打算在上海在成立，也要去谈合作。这件事情我们也是在洽谈的过程当中，可能在不久的将来也会成立了。我小孩就说这个不属于心理疾病，他说这个心理咨询机构如果给孩子去改变他的性倾向的话，他说这个政策上不允许的。没有，他所说的是医院，他去的新医院。现在全中国所有的3甲医院都有心理咨询科，但是他们对性取向是没有办法去做改变的。为什么？就是我刚才说过，从1990年国家已经把这个从心理咨询科去病化，不归他们管了，就这么回事儿。这个可没有说国家是不允许啊，这个可没有，绝对没有的。孩子一定会找这些背道而驰的理论来去支持着他，告诉你们，让你去接受他，能理解吗？我跟你说，你可以跟你爱人说，这点我不反对。但是这件事情，如果你真想去做，我的建议现在不要跟孩子去讲。这是我们所有的案例，我们都不建议跟孩子去讲。如果说孩子自己主动提出来，他想要去转变，那可以。如果说孩子不想转变，那我们千万不要跟孩子去讲。我们给你找了个机构来扭转性取向，千万不要做这件事情。一旦做了，80%到90%，最后的结果就是孩子不配合啊。你要是跟你爱人去商量具体的事宜啊，这个我不反对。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行动。就很多人他其实看了之后吧，他们就说这种人太多了，我们就不管啊。既然他是一个公共的发在网上的，那我们就应该去跟他对话。我觉得这个是行动去跟他沟通，你是用什么方法弄的？让他自己把他自己那套给我胡说八道的东西暴露出来。